刘先生的这台苹果笔记本电脑是2018年买的，使用一段时间后，屏幕周围有一圈发黄。去年6月份拿到苹果杭州西湖直营店维修，刘先生说，当时电脑触控面板下方经常发出异响，应该是电池故障。从当时的邮件看，顾客问题描述中并不包含这一条。刘先生表示，维修之后屏幕正常了，异响也没了，但电池续航能力变得很差，充满电之后只能用1个小时，现在问题更严重了。100%电，如果你用像 Photoshop 这种软件的话，可能5分钟它就直接就黑屏掉了。可以演示，但是我演示以后我就没办法给你看所有的这些证据了。大概的现象是这样的，就是它从100%突然提示你要充电，刚刚提示要充电，然后插上电以后可以开机，但是开机以后你会发现它其实电量并不是耗完了，这个是电池65%。刘先生说，出于好奇，他就自行拆开了电脑，发现控制面板下的电池有问题。我发现排线底下4到5个小孔，就是像被针扎或者牙签戳的一个小孔。这是电池嘛？然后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明显的孔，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它这些孔刚好是被这个东西遮挡了，它这些孔是隐藏在这根排线底下的，这个就特别蹊跷了。那他们说是这个，就是说不是他们弄的，因为他们就是这个东西因为我自己拆开了，所以说没办法说清楚。刘先生觉得控制面板附近不再有异响，应该是工作人员扎了孔的原因。另外，他提到，根据苹果官方网站显示，电池循环次数是1000次。从买回来到用，去年出现这个问题，它的电池循环次数只有160多次，然后电池就不能用了。直到现在，电脑电源循环次数只有204次。刘先生觉得这跟官方保证的1000次差距太大，但是它有一个时间期限制在它的保修范围内。对，这个保修范围内跟这个电池的性能是没有关联的，会有关联。它是这样的，就是我能理解您，但是我还是想打断说一句，就是我们之前也有处理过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 case， 就是有一个顾客他在我们店买了电脑，可能用了大概1个礼拜，就真的只有1个礼拜，他就出国了，电脑留在了国内，他可能过了2-3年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才回来，然后他的电脑就出现了电池续航非常弱，然后拿过来也是出现了电磁检测出来不通过。工作人员表示，电池保修1年。另外，关于电池上的小孔，只能先做记录。然后我看，昨天接待您的同事当时给到您的解决方案是建议您以付费更换电池。我简单的记录一下您的诉求，不管今天问题是否要直接解决，还是有可能我们会有进一步的操作。刘先生说，之前被告知得自费1400块钱更换电池，他无法接受，要求免费更换。后来刘先生反馈，苹果方面愿意打折换电池，他没有答应。188红经验记者报道。